这个是亚克力板材质，我们现在用的材质。这个是 PVC 板的材质 ，PVC 的材质啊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。OK， 坏了，来这个，再来。就裂了一点了。对，这个再来一下，坏掉了啊，就裂了一点点。OK。这种是 PVC 板，就是说它的唯一的就是说有点不好，就是透光性有点不怎么好。我等下看一下效果。但是这个板子你就拿大锤敲都敲不坏的，这种 PVC 板，它比亚克力板要稍微模糊一点，透光性没那么好。就这样子。可以啊，能透得成那么多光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这个东西你一般都是晚上嘛，看起来颜色一样的，可以的。后续我们所有的亚克力板全部改成这种 PVC 板，这种板呢，但是在上面镭射 logo 镭射出来就这个颜色啊、哦，就这样的一个东西。按照之前那种镭射它就不行，就这样的颜色。这个板子就是